有吗？你给我找，我都没有看飘了。现在，我刚刚还给你们唱歌呢。丢丢，你在哪里啊？你等我上一下那个充电宝，我手机没电了。哎呀！右手那快递第3块，我的后面吗？还是哪里啊？新发，你光说不做。白条妹圆环是吊起的，我不是白条妹，我是鲫鱼妹。现在，哎呀哎呀哎呀，哎呦，我的包包我也要掉水里去。美女掉的什么饵料？就普通的那种饵料啊。需要充电宝的啊，我感觉这个充电宝挺好用的。你是方景妹。升级了？什么升级了呀？什么升级了？乖，今天充电宝电不够用，只有36%的电。啊！哎呀！啊，有这个包，家人们看，天天送我大红包。我拿数据线，你插着，我也充一下电。啊，来嘛来嘛，来来来。我说大顶漂是不是上去了的？没得。乖啦，今天手机电不够，开直播了。有没有我大哥呀？有没有我大哥呀？给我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送送小心心，点亮灯牌，灯牌一响，黄金万两。有口的，有口的，没有钓到大鱼。我怎么感觉要从肚子上来这个蚊子，真的是。远方的美女，关注你我不怕。下播，想看美女找不到你了，你不会介意？虽然我不会介意啊，我介意什么？多个朋友，多条路。刚才是你喊我唱的歌吗？已过半生。你感觉我唱歌怎么样？哦，这蚊子啊，肚子上都撩上来了，我真服了。太热得很，把头发扎到太热得很。听在心里，美在世界里。好听吗？好听的话，你送我一个小星星，我给你再唱一首。太热了。哦，还是披着头发好看的，不把它弄下来，扎到头发不好看。大方钢丝桥，大方白布河。你想听什么？看我会不会唱《已过半生》。谢谢你送的小星星。你来帮我拍蚊子，好的呀。哪个大哥来帮我拍蚊子？现在还下雨了呢。不披头发太丑了，千帆、痞帆是痞帆，吊南街、吊北街、吊南街。
想你爱你留不住你。谢谢你点亮的灯牌，加入粉丝团。谢谢我勇闯天涯。一小口，再来一口。